山遍野大豆高粱啊，在那青山绿水旁，门前两棵大白杨，气腾腾的篱笆院一间小草房啊，哎哎嗨哟。我在遥望月亮之上，有多少梦想在自由地飞翔，生命已被仙人朝夕潮落，有你的地方就是天堂。大雁听过我的歌呀，听过我的歌，小河听过我的脸呐，听过我的脸，白云悠悠无涯地走着，找不回我的童年。哦耶，雨花缠满泥沙，你的笑容已泛黄，花开人难还，我心事静静藏，北风暖夜未央，你的影子见不万奈北京，我留下许多情，不敢在午夜问路吧，触动了伤心的魂。万奈北京，万奈北京，万奈北京。难为您把这么多歌都串在一块儿。对对对，你看中午吃咸的，是嗓子干。也就是说，唱歌之前不能吃太咸，就知道了。贺老师从专业的角度点评一下。我觉得首先我很敬佩你的精神，但是我觉得你这个歌不好在什么地方，所有的歌不同的旋律不同的内容，但是都用一种节奏和一种力度来表现，然后节奏很重，然后你所有的歌呢没有任何的变化，没有层次，这样会听觉会比较疲倦。好，谢谢贺老师。谢谢老师。施先生，老大姐这个底气唱起歌来还那么足啊，这确实值得学习，基本功好。我觉得老有所为老有所乐您做到了。我觉得呢，就是因为您是面对着德云社要跟您的这个 PK， 我不太看好您后面的表现。其实我个人来说还是挺欣赏您的啊，您不能完全用特别专业的职业选手来要求您啊，挺开心，比什么都强。稍事休息一下，休息休息，谢谢。